学堂不大，知识不远，欢迎光临打狗小学堂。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！怎么了？爸，你在劳工局上班，我问你哦，我们公司业务经理出缺，老板居然说我个子太小包班，那个缺不能给我，可是我业绩最好哎，这是怎样？这是就业歧视哦。是哦，他还常歧视一个同事，骂人家猪脑袋之类的。骂人是语言霸凌，不是就业歧视了。就业歧视是指雇主在用人的时候，或决定让谁升迁、要解雇谁等等，没有考量能力表现，反而考量与工作能力无关的种族、容貌、宗教、年龄、婚姻，有的没的。那就业歧视会罚吗？会哦，雇主如果触法，可处30万到150万罚锾，并公告违法雇主名称。那我明天可得跟老板好好聊一聊了。我免费让你们咨询哦。就业不歧视，劳资有共识。打狗小学堂，知识一箩筐，我们下回见。